通过中国征兵的趋势，分析解放军的发展，美国情报机构能够看到什么样的方向，能够看清什么样的信息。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刘小飞。根据香港南华早报上个月25号的报道，美国国会呢近期下了一份招标书，请投标者呢编制一份关于中国人民解放军征兵相关信息的研究报告。换句话讲呢，想通过这么一个研究报告来考察一下投标单位的情报分析能力。这个消息按说呢不算新消息，但是我看了国内相关报道之后，还是大吃一惊。不是对美国这个动作吃惊，而是对我们媒体的报道水平和麻木迟钝大吃一惊。以前我们说过，情报工作绝大多数不是谍报工作，而是对各种社会上公开信息，也就是开源信息进行汇总、分析、加工，最后得到的一个评估结果就是情报。千万不要小看开源情报的重要性和价值，这是情报工作的大头，是主体。而美国这个报告所考核的就是通过解放军各种征兵信息，能不能够分析出解放军的发展需求和方向。大家都很熟悉一句话，战场上人是最重要的因素，而人这个因素可不仅仅是包含了忠诚勇敢这么简单，更重要的因素是对战争样式、对战略思想、对战役合成、对技术战术的理解和掌握能力。而这个理解和掌握能力很大程度上依靠的是入伍之前教育打下的基础，还有入伍之后专业技能培训。而入伍之前教育水平越好，科学素养越高，知识面越广，跨学科领域学习能力越强，入伍之后专业技能培训就会越容易，也会越快的见成效。那么征兵的时候，各军兵种征召人员标准如何变化，就能反映一支军队对未来战争样式有什么样的思考。比如解放军现在特别重视提高新兵的平均学历，重点征召理工科人才，说明什么呢？说明我们急于迅速提高全军科学素养，让我们的人员能够适应高技术战争的装备和战法。如果再具体统计一下哪些个专业征召的最多，还就能看出来哪个领域将来会是我们主要的发展方向，或者说哪个领域我们人才缺口最大的。再比如，如果研究一下各种专业人员在部队的留任情况，还有人才流失情况，还能看得出来我们的人事体制能不能够留住人才，能不能把人才的效能最大化。而美军这些研究就是想看清楚解放军在用人方面的优点和缺点是什么。当然，这种研究不能让他们看清解放军的全貌，但是如果他们沉下心来，在各个领域都这么去收集信息，都这么分析，然后把各方面信息积累汇总起来，那就是非常认真的在研究我们了。效果好坏是一回事，这种态度就值得我们警惕。抗美援朝战争之后，美国对解放军的研究就一直没有放松过，他们的方法和态度就不值得我们小心吗？相比之下，我们对外军的研究其实是不够深入的，除了研究方法缺乏体系以外，更多的是深入研究对手的意识没跟上。至少我们媒体报道这件事的时候呢，好像基本没有谁对这种研究方法和目的进行深入的介绍，也没有谁意识到美军正在试图做到知己知彼。而我们看到的是，大多数媒体对这件事儿都在进行简单的情绪化的嘲笑，而且主要还是喊口号性质的内容，比如说美国手法低下、阴谋败露等等等等。但是有没有想过，总这么说会不会造成大家有严重的轻敌思想，会不会让人觉得打仗是很简单很轻松的？所以说，认真客观看待对手不是没有骨气，而是为了打赢可能发生的战争做好充足准备。知己知彼，客观务实才是真正的政治正确。咱们不能为了看着开心、听着顺耳，就把对手形容成什么都不懂的傻瓜。那这种新闻报道就跟抗日神剧可没区别了。好，关于美军研究解放军的这些方法，我们该用什么样的态度去关注？今天呢就聊到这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栏目，我们下期再聊。